所有的嘉宾，所有的媒体朋友，还有所有的 Kills 的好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陶喆。好。哇，开心开心！哎，是哥哥，是怎么样？最近都在忙些什么？跟大家讲一下吧。在忙着写歌啊，写歌。对对对，音乐的创作。这没错没错，因为其实呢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因为创作了这一首歌，是给了我做新专辑的一个动力，所以我在这里要感谢这些小朋友们。哇，我的天哪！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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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你版税要分 Amy 啦。已经是宇宙上面最有，宇宙已经最漂亮了，他还需要什么呢？还需要什么呢？对对对对对，需要 Kills 的护肤品。对对对对，一定要一定要。哦，真的给你很多灵感。是，其实我觉得在本来要写，就是在要创作这首歌之前，其实我有点担心我会找不到灵感。哦，结果那天呢，短短的一个下午，在宜兰跟这些小朋友互动之后，我就发现突然有好多的 inspiration， 好多的灵感，真的是真的 wonderful。是，那我应该也去一下，说不定下次就换我出专辑，你来访问我。那不太可能。出专辑可能了，怎么今天上来每一个嘉宾都要刁我是怎样？好，没关系，好不好？今天要跟我们介绍一下，是的，这个不管是在歌曲上面，是的，或者是在我们产品上面，因为我们这一次哦，我们全部的这个营收的这个所得是都要捐给公益团体，没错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创作的理念要跟我们讲一下，是，好的，对不对？来，这边有现场有实力，对，其实有。会看到有三种不同的图案嘛，对，一个呢上面这个有袋鼠的，这个就是关怀，关怀，关怀，没错，袋鼠，袋鼠，因为这个 kangaroo 对，就要把自己的这个孩子要放在自己最身边了，对对对对对，最安全的地方，最安全的地方。然后你会看到这个黄色的呢，这是祝福，就是一个 sunflower， 一个向日葵，一朵花。是，那我觉得这个概念我是怎么来的呢？是因为在60年代的时候，hippie 那个时代的时候，其实所谓的 flower power， 就是花其实是有力量的，我们要 make love， 不要 make war。就是和平的一个概念。We love making love。对，我知道。Yes。好，然后第三个蓝色的这个图案呢，就是一个 playground， 就是一个操场。那我觉得小朋友呢，应该要有这一个 right， 这个权利去玩，然后在一个安全的一个环境去念书。去玩耍，所以就有一个这样一个像一个操场一样一个 playground， 所以一个概念，对对对对对，所以三个概念都是非常有意义的，是，对不对？是。那另外我们知道就是说，我们这次就是你自己亲自到宜兰去，是的，这个有一个陪读班，对对对，其实那个陪读班蛮，我觉得一开始去的时候其实有一点害怕。因为被这么多的小朋友包围，对，你不知道他们会攻击你，会呀，真的，小朋友的攻击力是非常强的，是是是，对对对，而且你不知道说要怎么样跟他们去互动，你说一两个小孩子就算了，可是好几十个一群小朋友，对对对，男男女女，然后有一些可能比较小啊，有些可能比较大一点的等等的，所以我们第一堂课是什么呢？是我最拿手的，是对最拿手的烹饪，对对对，我们做 sushi。啊，真的？对对对，真的假的？那个出去我做完了之后，我自己都不敢吃。哇哦！然后就叫小朋友吃，小朋友也不太敢吃，也不太敢吃。没有啦，其实我们跟他们一起就是边做边玩啊。到的时候是中午，可是你会发现小朋友都非常的认真，在做，因为他们很饿，是，所以他们就。想赶快把这个寿喜做完，可结果你发现那些寿喜都长得不像寿喜，不像我们所谓外面看到的那种寿喜。对，这次可以说是一种创新啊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创意嘛，很特别，对对，有点像是那个饭团，饭团，对对对，乱七八糟，但是我们都把它给吃了。哦，是的，真的最后有吃，最后还是要吃啊，还是要吃啊，对对对对对，不能够浪费食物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好像你有看到一位小朋友，他好像。是不是一开始好像跟大家有一点距离感？其实有一个小女生，她这个做完了之后，而且她那个还做的还蛮漂亮的，蛮好看的。对，做完了之后她没有吃，然后就有老师过去问她说：“哎，你是因为不饿吗？还是说这位为什么不吃呢？”她就说：“不是，她说因为她要带回家给阿嬷吃。为什么要给阿嬷吃呢？因为第一，阿嬷是照顾她的人；对，第二呢，是因为他们。”在家里面，如果要吃寿司的话，要吃寿司的话，一定是去外面要花钱去买，所以他舍不得自己吃，他想要带回去给阿妈吃，好感人。所以我觉得，这种这样子的一种，看到你自己看到的话，你自己会突然会觉得说，哇，我必须要让自己归零，
因为这种事情可能就是在英文讲的话，我们是 take it for granted， 我们基本上是，我们就说吃寿喜，随时都可以吃寿喜啊。对，可是他们不是每天都可以吃到这个东西。太过分了，你这就让我想到有一个很坏的一个人物，叫做纳豆的，三天两头就是八王子啊，对不对？吉兆啊，这些地方山景，一天到晚跑那些地方。对不对？以后要叫他，对不对？也带一些书籍，也去看看这些小朋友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对不对？应该要这样子，多做一点爱心嘛。没错，没错。但是我觉得说，因为我刚刚才知道，就是说，其实你小时候也有，就是曾经，就是爸爸妈妈不在身边。对，是的。然后我是比较早，差不多三岁的时候就去美国了。对。那个时候我爸妈其实都是上班族，爸爸在华卡通，妈妈在银行工作。对。所以那个时候其实就是你们下完课了之后呢，我爸妈会送我去叫 daycare、yes. 对对对。那在这个 daycare 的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其实就是要等爸爸妈妈下班了之后才会来接你嘛。对，那我爸爸是常常加班，因为他们画卡通，常常搞到八九点才下班 OT 啊。然后妈妈呢在银行 overtime， 对 overtime， 对对对，帮大家翻译一下，对，好 ，OK， 对，我讲得懂，我知道。就我妈妈呢在银行工作，那我妈妈其实在银行不是经理，只是就是一般的所谓的这个 customer service，OK， the customer service，customer service 就是帮助顾客，他等于是 front desk， 不是 front desk， 不是。front desk 是在就是我要领钱，或者说我要存款的时候，他是帮忙负责的，啊，对，盖印章啊，就是美英文叫 teller 啦 ，teller， 对对对，不是告诉他的意思 ，teller 是帮忙做西装的，那是 tailor， damn it， 我就，你可不可以不要再夹音了？我不要夹音了，所以那个时候妈妈下班可能是那个5点半6点钟，那那个时候呢，我基本上我每一天都是最后被爸爸妈妈给接回家的，所以你就看到其实天也黑了嘛，对，然后就看到说每一个小孩子一一的被家长给接走，然后我自己就会觉得说，哎，是不是我妈妈不要我？我不骗你，小朋友会有那种感觉，真的会有这种心情，这种情绪，就觉得说，还是我今天做了很多坏事啦，我在学校干嘛啦，什么什么的，对，然后妈妈不要我，然后你就会看到说，哦，远远的妈妈的那台红色的车子真的开过来，就是哇，可以回家了，所以我觉得我蛮可以体会这些小朋友他们的一个心情。对对对对，所以这个陶喆哥哥哦，真的非常有爱心啦，对不对？能够体会他们的心情，然后也希望有一颗帮助他们的心，也真正的付出自己的行动了嘛，对不对？